林书豪也可以称自己是射手而不是投手。这边林书豪中距离近一点，照样把分数给拿到。舒服的。哦，林书豪在第三节连五拉五啊！来看一下刚才第五个三分球，距离也是相当的远。这个悟空把球带过半场，再交给林书豪。连续的换手运球，面对陈玉瑞的防守，这边在中距离拔起来，一样的招式，谁来守都一样啊！来看一下，一样是反向的胯下运球，再接一个前面连续的换手，最后拉回来。林书豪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好，你好，今天啊，不是投手，是射手啦。今天你在第三节有连续投进了五颗三分球，先来跟球迷朋友分享一下那段期间你对自己的信心，还有在场上的把握。我觉得我们的球队的想法，其实我最近一直夸郑如，可是我们在半场的时候，郑如一直说我。我真的不懂，我每次投就觉得已经进了，为什么今天就是有几个没进？然后我们就一直说 OK， 那下半场就继续投。我们也知道我们的能力，就是有时候打客场或者有时候就是刚开始的时候，可能不会有最好的这个感觉，所以我们也是保持一种继续投篮shoot your shot 的一个状态，所以也是要感谢我们的队长。嗯，今天郑如啊，他也单场投进了七颗三分球。另外，除了进攻之外，其实球迷朋友也很关心，上个礼拜你因为感冒的关系是缺席两场比赛，来谈一下你这个礼拜练球还有这场比赛打完，自己目前身体的状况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身体现在 OK 了，就是上个礼拜也要抱歉一下，就是我知道很多球迷也是买了票，那这也是有时候我不能控制，就是我早上四点到十点就是一直。睡不着觉，然后一直其实就是也有一点发烧，也有一直拉肚子，这些东西可能不要我不用说全部的症状，可是就是也不太好。那也是感谢上帝，就是给我很快可以能恢复，就是四五天就已经好了，然后可以这个周末一起就是跟球队一起去战斗打球。嗯，非常好的一场比赛。那另外想问一下书豪，就是说在今天的几个比较 top shot 之后，你好像有嘴型哦，感觉看得出来是讲说he can guard me 或者是 you can guard me， 我们想要来了解一下你那个时候是对自己喊话吗？这个是什么样的想法？我有说吗？你确定吗？我确定。I'm very sure that you say that。 你没听到，可能你没听清楚，可能我是说 you can guard me， 我忘记我说什么。okay. 其实就是可能有时候打球也不是也能说清楚一点，就是完全不是不尊重对手，有时候是需要提醒自己。通常我是跟我自己讲话，就是哎，你是一个杀手 ，you're a killer on the court， 你就是没有一个人可以防你，就是有时候也需要跟自己去讲话，提醒自己，所以这个完全不是为了去跟任何一个人去竞争，或者对他没有尊重，只是提醒我自己我的能力是什么。那我觉得，就是下次我知道了，我可能说的太大声，大家都应该知道我在说什么。我下次就在头脑里面说一下就行了。我们喜欢 ，we love this， 下次可以再换一句新的。对对对。好，我们再次恭喜钢铁拿下比赛胜利，也再次谢谢林书豪接受我们的赛后访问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